这是一起银行大劫案，被抢的金额之巨，前所未有之外，此案最令人津津乐道的是，匪徒劫款之后，竟然在偏僻的小巷内派钱。我是坚文，这一期师承奇案，我们请资深报人何莹告诉我们这起高潮迭起的劫案。案件得从1970年10月30号上午11点说起，设在来富士邦百德利路的渣打银行总行内，3名私人保安公司的保安员持枪护送押款车到附近的新加坡货币局领出约94万元巨款后，分别装入3个长方形的铁箱内。保安员将装有现款的大铁箱放在手推车上，接着3名保安员准备回到押款车，谁知他们走回手推车时，惊见较早前放置的装有现款的铁箱已经不见。转头一看，两匪已将铁箱抬上一辆3轮摩托单车，飞快逃去。摩托单车旁安装了一个船形的铁斗，3匪干案手法快捷利落，前后仅花60秒。银行劫案的当天下午，一家媒体接获读者电话，通报说新加坡河畔货仓区的巷子里有3个男子在派钱。这3个男子并非什么劫富济贫的好汉，他们正是抢劫银行的匪徒。其实他们也不是嫌钱太多，而是因为零钱太多太重，怕拖累了逃跑的速度，于是便将将近1万元的1元钱币丢在五角机的一个角落，并向4名在那里聊天的阿婆说：“这里有钱，还不快来拿！”派钱之事传开，警方在第2天传问了多名分到钱的居民。警方也相信3匪当中最少有一个拿枪，因为保安员曾经捉住一匪，但却给另一匪用枪指作威胁，最后只好松手。警方悬赏9万4千元追击3匪，这个数目的赏额在70年代是一笔可观的款项，因此黑白两道纷纷出动。果然，在同一年的圣诞节，警方接获可靠情报，指称跑马普路一家金融公司的董事经理安东尼可能知道一些内幕。在提问安东尼的行动中，不料竟然节外生枝，发生了枪战事件。原来39岁的金融公司经理安东尼在被押进警官的车内时，跟3名警官发生肢体冲突，纠缠争执之中传出极响枪声，3名警官和安东尼都受了伤。安东尼后来在法庭上被控开枪伤己，但罪名不成立。不过他拥有手枪和子弹，这罪成。他辩称他拥有枪和子弹，是因为他曾接获30万元的勒索电话，因此跟朋友借枪防身。他的辩词牵强，法官判处他监禁7年。另外，安东尼在答辩时还指称，突击他公司的警官走后，公司保险箱内有1000元现钞，不翼而飞。警方跟进调查，却无法找到是否有警官涉案的证据。不过，当中2名参与突击行动的警官，在此案正式开审时，却已经辞职。即便有这段意外的枪战插曲，安东尼在被警方押回警局盘问后，总算坦诚自己认识渣打银行劫案的2个匪徒，也供出了重要的内幕。得知内幕后，5名警官
分乘2车前往突击，逮捕了银行劫案的2匪。另一匪几天后也在马来西亚落网，他们都被判坐牢打鞭。警方在跟进行动中，也起获了8把枪和100多枚子弹，以及65万元的银行市款。如果你对这类案件充满好奇，请订阅频道，期待另一期的《虚城奇案》。